一座普普通通大别院，一位神神秘秘的瘸腿老聋子，两者交融造就了一个离奇的城镇传说。城镇居民、江湖侠客无一人不谈之色变、闻风丧胆。城南西角大宅院是个鬼屋，这已闹的是人尽皆知。而这名瘸腿老聋子现就在鬼宅居住。老聋子样貌奇异，好似恶鬼罗刹，这也导致城镇居民胆战心惊，纷纷停下嘈杂声响，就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个。可外地游侠可不管这么多，一方面横冲直撞惯了，另一方面光天化日之下哪容得老聋子装神弄鬼，当即就要这个瘸腿老头好看。老聋子置若罔闻，转身离开客栈，脸上无光，游侠哪能罢休。不曾想老聋子转身一掌，竟使得一侠客直接死于非命。同伴拔刀准备报仇，老聋子故技重施，轻轻一碰，侠客就倒在地上没了声息。这两招可能瞒得过普通人，但却瞒不过江湖好手。天星庄主夫妇察觉俩游侠是被高深内力所杀，事出蹊跷，可能跟自己目标有关。有意调查的夫妇二人决定夜闯西角大宅。二人一路打探来到城南，听闻他们要闯鬼宅，周边居民立即阻止两人。可惜三言两语哪能改变庄主意图。夫妇二人进入废宅，院子阴森可怕，敲静无声，杂物四处堆放，蜘蛛网遍布，无一不显着此处不宜久留。夫妇二人都为江湖好手，双剑合璧更是不惧任何艰难。二人信誓旦旦，看到老聋子行踪，立马就追了上去。废宅外居民只是听到一声惨叫。隔天，夫妇二人尸体就在门外堆放。早有所料的客栈老板早早就备好棺材收尸。生老病死本就是平常之事，江湖中也无时无刻都在死人。可天星庄夫妇毕竟是一方魁首，就这么一夜之间死于非命，自然在江湖引起不小波动。少庄主谢天得知父母死讯，悲愤不已的同时，立誓为父母查清真相，讨回公道。这时，一白衣女侠突然出现，称谢天父母死讯为实，临死前托付他带几句话，安安分分留在庄内，千万不要有报仇念头，绝对不可以到鬼宅中去。空口无凭，身旁邱大人直接拔刀相向，女侠也是身手不足，剑鞘一挥，直接将一众喽啰甩翻。眼见有人砸场子，少庄主顾不得那么多，蜂拥直上围攻女侠。就算是女侠剑法超群，但她也知道好汉不吃眼前亏道理，扭身甩出暗器，转身逃走。而珍珠模样暗器让一旁邱大人神色大变，这珠子乃南海贡品，民间人物绝无可能获得，自己奉大内总管密令一路追查废地下落，定是跟女侠和鬼屋脱不了干系。而邱大人千里迢迢通知谢天，自然也有利可图，他想让谢天先行探路，在前方当个挡箭牌，自己就可坐收渔翁之利。正所谓天有不测风云，更不提他被女侠苗可知晓诡计，苗可和师兄老黄商讨，一人去引开邱大人，另一人去截住少庄主谢天。老黄将谢天坐骑放走，等谢天徒步赶到聚集地时，就发现屋内空无一人。苗可再次出现，劝谢天不要涉足此事，父母之仇不共戴天。醉心复仇的谢天哪能被一点风言风语逼退，软的不行就来硬的。老黄闪身出现，用竹棍点住谢天穴位，掏出个大麻袋就将他给掳走。邱大人一行姗姗来迟，在庙中苦等数日，还就是不见少庄主谢天影子。老黄虽掳走谢天的人，可却挡不住他的心。谢天油盐不进，苗可老黄本就侠义之举，自然不能将谢天怎么样。二人将宝剑归还，放任谢天离开。说巧不巧，谢天前脚离开，就直接遇到邱大人。一伙人来到客栈，邱大人此行是为寻找废地，谢天则是调查父母死因。两人目标一致，一拍即合。但江湖中想依仗废地发财的人不在少数，谢大人气不过，立马起身警告侠客。几侠客可不管什么天星庄还是地星庄，如果挡了他们的路，那就要拔刀较量较量。谢天一马当先，捍卫庄内威名。他与侠客在客栈厮杀，突然一老头一掌击中桌上茶壶，茶水如高压水枪般射向谢天，他自然也是为了废地而来。
老头不同于江湖喽啰，两人厮杀一时不分胜负。一旁的苗可暗中相助，战况瞬间急转。谢天从客栈老板处得知，父母遗体现就在此处。在客栈老板描述中，侠客尸体也变得阴森可怕，而父母的棺材中竟是空空如也。谢天失魂落魄回到路上，却发现邱大人如同惊弓之鸟，带人一路策马狂奔。原来邱大人忍不住诱惑，先行前往废宅查探。不信邪的谢天再次忽略老黄警告，就是要将废宅查得水落石出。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再加上谢天本就满腔怒火，使得他更加无惧鬼怪之说，大声吼叫，借此震胆。看到鬼影子就追上去，往日重现，随着一声大叫，谢天不知所踪。另一边，受到惊吓的邱大人向大内总管汇报情况，听着手下风言风语，让总管不禁放声大笑。他哪相信世上有鬼，仗着自己武功高深，聚集锦衣卫就要剿匪。总管一行气势汹汹来到客栈，老聋子经常在客栈出没，此间客栈必然有所蹊跷。面对老板说辞，邱大人直接暴起发难，客栈内顿时混乱不堪。苗可老黄出现帮老板对敌，大内总管在旁静悄悄看着这帮乱臣贼子猖狂，觉得手下死得差不多了，总管在准备出手。他用内功驱动筷子，被老黄用竹棍直接挡下。知道遇到高手的大内总管当下不再留手，慢慢走向两人，双手犹如铁砂掌般一掌劈断竹棍，顺势将老黄击杀。苗可顾不得悲伤，他知晓不是对手，撞破屋顶瓦片飞身逃离。由于对地形的熟悉，使他轻松摆脱追兵。苗可逃入鬼屋，打开废宅暗道，和密室内鬼怪会合。原来宅中鬼怪都是侠客所扮，老聋子暗中护送废地藏身。大内总管一派不想善罢甘休，斩草勿除根，才能防止春风吹又生。现今唯有拼死一战，才能保护废地安全。大内总管带手下来到废宅，人多势众，几十个锦衣卫在一块，哪还怕什么妖魔鬼怪？但宅子不停发生蹊跷事，一会儿就是一人莫名消失，就算众人打起十二分警惕，还是无法避免人员伤亡。军心动摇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眼见鬼竟然会使剑，顿时让小头目摸不着头脑。院外的总管也不端着架子了，他飞身冲进木屋，将谢天的鬼怪面具抓下。大内总管武功高强，苗可谢天二人只得合力，铁砂掌金钟罩，大内总管像是一辆坦克车，势如破竹压向二人。可破宅内也不缺高手，老聋子出现和总管对峙。身为护龙一脉侍卫，老聋子功夫可不低，二人缠斗彼此牵制，总管趁机抓下老聋子皮套。眼见护龙侍卫总管心情大好，手上招式尽出，想尽快解决老聋子，寻找废地。谢天对上总管可能不是敌手，可跟院内残余锦衣卫厮杀却是手到擒来，不费吹灰之力。他们迅速解决残党，回头支援老聋子。大内总管虽是武功高强，但也架不住数人围攻，双拳难敌四手。总管一掌将老聋子击伤，老聋子以身为饵抓住总管单手，谢天直接顺势一剑直入总管天灵盖。就算大内总管再厉害，但脑袋上插一剑也得归西啊。老聋子身负重伤，无力回天，而假死的天星庄夫妇以及苗可谢天自然成了新一代护龙侍卫。鬼流星是由罗维执导，苗可秀、谢贤等人出演的动作冒险类电影，故事简单直白，动作简洁流畅，鬼屋气氛不错，布景精美。现在看来虽然稍显老套，但处在当年也不失为一佳作。那么你怎么评价这部电影？欢迎打在评论区和大家一起讨论。好了，今天电影介绍就到这里了，想了解更多记得关注加一哦。孟德四舅天天见，明天我们不见不散。